7.6%，其中一季度增长7.7%，二季度增长7.5%。 第一产业增加值18,623亿元，增长3%；第二产业增加值11,7,030亿元，增长7.6%；第三产业增加值112,350亿元，增长8.3%。从环比看，二季度国内生产总值增长1.7%。